燕子，这个也好。干嘛呢？燕子，做饭了没有？你哥，你自己做去，非得让我做。我怎么做呀？你怎么不做？你这腿瘸了，你不是手瘸了？我这不是走路不方便吗？你去给我做吧。我给你做什么呀？你没看我忙着呢？你饿着？燕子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什么日子？今天可是我过生日呢。准备今天怎么给我过呀？哼，你还想过生日？崔志强，你自己用脑子好好想一想。自从你生病以后啊，这个腿这个样子，整天我伺候你吃伺候你喝，现在还怎么还要求过生日？过什么生日啊？可是你是我的妻子，你做这些不是应该的吗？我腿是断了，如果我腿好好的，以前都是我给你做饭呀。你行了吗？我是你妻子，我不是你保姆，凭什么伺候你啊？以前我是看在你能挣钱的份上，谁知道你啊啊，没挣几年钱可倒好，现在落个残疾，你准备让我伺候你一辈子？你做梦呢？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燕子，今天是我过生日，你也不能对我这样。我要求也不高，我就想让你给我做一碗长寿面。还长寿面？你还想长寿呢？就你这个样子，早死早脱生。你怎么能踢我的腿呢？我这个腿都受伤了。燕子，你现在怎么能变成这样呢？我就变成这个样子怎么了啊？反正你的腿都已经废了，我再踢啊也是没知觉。你瞅瞅你这一家人，除了会拖累我还是干什么呀？还有你那个妈还来咱家住，还想让我伺候你们娘俩呀啊！你真的以为我日子好过呀？我告诉你，他连一次把他赶紧揍一次。那你现在你也不愿意给我做饭，咱妈你也不让过来，我怎么办呀？你怎么办？你自己看着办。燕子，你现在变了，你变得我都不认识了。不认识？那是说明以前你没有了解我，你倒是一成没变。这些年除了这个窝囊样，你还会干什么呀？行了，我要出去打牌了。你要想吃饭，你就自己做；不想吃啊，你就饿着吧。你怎么又出去打牌啊？我条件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你？燕子，你这几天都出去打牌，都没怎么回来过。你今天。别打那么长时间了。你闭嘴吧，我想什么时候回来什么时候回来。你干嘛去啊？我去你家看看。谁让你去的？我把你赶走了你不知道啊？我知道。燕子，你看这今天是我儿子生日呢，我想去看看他。有什么好看的？你再看他还那个样子，他也站不起来。你说的我都知道，可是这我儿子腿不是不能动吗？我有点担心他。你担心他？你把他接走啊，你去伺候他呀。我告诉你，想去我家可以，但是不能进门，只能在门口。行，燕子，我都知道了。如果我发现你敢进我家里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，浑身上下脏兮兮的，你不怕把我家给我弄脏了？现在这个燕子真是越来越过分了。燕子又出去打牌了，我这一天还没吃饭呢，怎么办呀？谁呀？燕子回来了？怎么没拿钥匙啊？来了来了。儿子。妈，快进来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儿子，我还是别进去了。啊，妈，怎么了？没事，坐沙发上说话。别去了，儿子。这刚才呀，我在门口的时候碰到燕子了，燕子说了，不让我进你家。妈，都是我对不起你，娶个媳妇对你这样，都是我不好。可是她以前也不是这样的呀，自从我的腿摔断了之后。他就开始变了，还把你赶了出去，都是我的错。儿子啊，你别说了，只要燕子你们两个过得好，妈怎么都行。这妈老了，住哪都一样。可是这天越来越冷了，咱们家那老房子，那破房子还怎么住人呀？没事，
我迁就迁就呀，这就过去了。倒是你儿子，这燕子对你好不好呀？好什么呀，天天不是打我就是骂我，天天说我是个窝囊废，说我是个残疾。儿子呀，你别说了，人家越说呀妈心里越难受。现在燕子变了，燕子开始嫌弃你了。可是儿子，你听妈的话，咱忍着。这让我怎么忍呀，天天对我这个样子，对我这样也就算了，还把你赶了出去。妈，我都想好了，等以后我的腿好了之后，我就给他离婚，把你接回来，以后我孝敬你。儿子，你说什么傻话呢？怎么能说离婚呢？这现在娶个媳妇多难呀，不行。那你说这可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？慢慢往前过，这妈受点委屈也没什么。这燕子如果真的要走了，这个家就散了，妈再也没那个能力能给你娶到媳妇了。说起来这都怪我，都怪儿子没本事。儿子，你别说了，你也不想这样呀。这燕子都出去了，你吃饭没有？吃什么呀，我给他说今天是我过生日呢，想让他给我做一碗面条，结果他又骂了我一顿，还打我。儿子，他不做就算了，不管怎么说，这今天是你生日呢，妈心里呀、一直没忘，今天不就想着过来看看你，再高兴一点。行，妈，我高兴，今天一看到你我就高兴，不说这不开心的了。是，咱高兴一点。不过妈今天给你送吃的呢。妈，给，这有两个鸡蛋，儿子你吃了。没想到今天我过生日你还给我送两个鸡蛋。妈，你在哪弄的钱买的鸡蛋呀？儿子呀，妈捡垃圾买的钱，我攒了好长时间了，就等着你今天过生日，妈给你呀煮两个鸡蛋，这你小的时候就爱吃妈煮的鸡蛋了。妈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也是你的受难日，本来应该是我回去看你的，没想到你还过来给我送吃的。儿子，妈知道你的腿啊行动不方便，妈过来看你也是一样的，赶快吃。好，我吃。儿子，你等一下，妈忘了，这你小的时候呀，妈总是都让鸡蛋呀在你头上滚一滚，这样的话以后就没灾了。来，妈给你滚一滚。哎呀，鸡蛋滚一滚，这儿子呀以后就没有灾难了。儿子，现在可以吃了。妈，你吃一个。妈不吃，妈已经吃过了，你吃吧，快吃。儿子，我走了，一会儿燕子回来呀又该吵你了。妈，儿子好好照顾自己，妈走了。妈，儿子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。儿子，你起来，起来。妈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别说了，快起来。妈走了。妈。